自由副刊由成立满十周年的小小书房历年最受欢迎的十本书作为书单，洪峰等人担任采访工作，因此出版环境变化、总产值下滑的黑暗期，写下这本寒冬未尽的十本书出版记事。寻字的人洪峰、李伟林有认到陈安贤者小写出版。由于独立书店自身的体质与性格，挑选出来的书单中有独立出版制作，如绿色阵线协会、一根稻草的革命或阿亮工作室解说爱丽丝漫游奇境，也有由传统出版社所出版，如给下一轮太平盛世的备忘录或单车失窃记，甚至还包括假牙诗集。由此可以窥见资深出版人与编辑面对一本书的感情与诗作经验，也能读见去环保理念的组织何以企图以纸本传递精神。此十年间，脸书与智慧型手机加入阅读者生活，是否也左右了出版人的种种判断？书墨更附录苏时评谈后互联网时代下的台湾出版业，清楚解释出版的商业运作模式，借由多位受访者诚恳的谈话，一本被读者喜爱的书，其身世也更形完整。